我自己长期关心的是原住民族的权利，还有台湾的这个文化族群之间的相互理解。那原因其实很简单，我就是一个米克斯，在一个原汉的家庭长大的孩子。那我的妈妈是原住民赛德克族，爸爸是闽南人。那在小时候的环境里面，其实我非常明确地感受到那种文化的压迫在我母亲身上。那我可能是我一直是一个比较敏感的孩子，所以我对这件事的反应可能比我自己的哥哥或弟弟还要再强烈一点。那这个强烈到就是给我一个决心，我要念政治系。所以我大学的时候念政治，到硕士的时候念政治硕士。那在我念硕士的时候，我感受到一种瓶颈，就是当我们已经有权力的醒悟了以后，我们怎么做？我们怎么唤起更多的人？那个是我在当时候的一种焦虑。那后来我就觉得我要找到的方法可能是电影，所以后来我就到法国去念一个电影的硕士，那再念视觉人类学。那在我的博士班毕业之后，我开始有机会在法国的布朗利码头博物馆去做电影教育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机会。那在那样的机会里面，我发现法国人也喜欢看原住民的影像，或者是也想要去研究更深的一些文化的或社会的议题。那我能不能回到台湾，我也做一样的事情？所以后来我就在我自己的研究之外，一直不断地跟台湾的一些影像学会也好，或者是国家电影中心也好，去做一些电影教育的课程，或者是电影教育的一些影展。那这是让我觉得说，我们透过电影一个比较寓教于乐的方式，我们可以去思考一些比较严肃的问题，或者是我们怎么样去重新的去看待历史，怎么样去看待我们的族群关系，特别是在那个黑盒子里面，是提供我们一个机会，好好的每一个人自己面对自己去深思。那所以说我这一次在这个合力组装米克斯的这个计划里面，我想要做的就是我们做电影教育的部分。